又有一窝了。今天运气是爆棚的，慢慢搞，慢慢搞，不急了。现在是4点多，应该没什么人了，不像刚才的正在拔机中被人看到。好吧，开工。心啊，不贪心。还是穿上手套，用手抠算了。3步，这边没了。撬机中是不能贪心的，不然子也破坏到它的窝子，明年就不会出了。好了，这一窝的收获也不算不错，1斤多一点，又100块钱到手了。是这一窝挺不错，不错不错，又来一小窝了，下面还有3朵。真漂亮！到树根里面去了，这个头。今天第4点窝了。哇，这窝鸡中既然往后面移了，差不多1步左右，看，哼，在这里出着，还好我的眼神好啊，不算不好。嘿嘿，得亏我眼神好啊。哇，这我在道路上
这人走来走去的，都没人看到吗？这土太硬了，就用刀子撬吧。哇，这窝怎么发霉了？有点发霉。挖吧，在大路旁边。这一窝知道的人太多了，不挖的话，等一下被人撬走了。怎么在树根底下呢？砸住了！哦，又来一窝了。哦，不过这一窝今年出的好少，看才有几朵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只有8朵，出的挺少。往年出的挺多呀，今年能出这么少？哇，太累了！被这个竹子压着两朵。哇，这天气太热了。现在已经12点多了，到中午的时候更热。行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收获。看，今天早上拉一个背箩，叫我媳妇先拿回家了。